来到太海，轻快乐的事情就讲认识在地的人客，还有机会认识在地的工种人，拿到也新奇的食材，食材上做得有当多变化，大家互相安尼配合，让啊吃到安尼当快乐。我们这个地方其实很多人都没有发现，其实它离城市非常的近，也不用到花莲，它就可以到非常漂亮的一个地方来休息。因为之前在很多国家工作，外国都非常的重视环境保育的概念，就像我去澳洲，他们是跟环境是一起共存的，并不是破坏，所以我才想要回来把这种概念带进来，把这个地方经营的就是有声有色。春意水讲人言，强则调重现。春风过去，强娘多，后梅爱哭，谷一天。日下小满，午下仙，梦中对一风素颜。时光清甜，梦里望。渐渐，日秋处处添归雁，年年云团圆。日东小雪十万年，四季轮回又一年。各位下晝好，面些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明珠。太海也特別冇聽到嘅吵吵鬧鬧，係有都市地度嘅繁華，含夾農業嘅發展。其中又來有溫和嘅南疆，啲外國係當接用得到嘅香料。蔡天兒因為攞佢種出來過後，含夾融入到料理地度呢。另外，用科學搭出來嘅溫食，譬如出又甜又好食嘅香菜果子，佢又做得變出乜嘅好料咯。今日呢就帶嚟民族，跳下來啲太海，嚟啲品嘗菜地嘅秘密，嚟啲。桃園太海是喺台灣重要嘅內陸港口，因為有當好嘅天氣、天時，還有流過長期嘅太空海滋養。就算河壩運輸已經冇停，唔過人還係做得啲老街巷嘅傳統老物，感受到歷史歲月風華嘅獎。還加物產豐富嘅太海，還加有當到寶貝，抗啲老街以外，等等有緣人來發現咯。Hello， 你好。民珠早。安坐。你好。哎，今日有老認識一個南疆，那就是南疆哦。对，这就是南疆。天哪，佢上來當中嘅亞姜花呢，野姜花就有點不太一樣。花其實它不能吃，花就是純粹的花香味或者好看的花。可是它有一個就是花苞。花苞的話，它可以拿來做香料，然後或者是做一些其他的加工用。對，然後像打開了就冇辦法了。對，像這種開花的話就不行了。做先過一個垂困難冇？可以啊。佢不當成冇嘞，會不會到很深的地方？其實不會，它其實不是像說一般的是往下長，它是往旁邊長的。對，所以說你看到它，像它旁邊這裡就是它稍微生長，這就是它的鬚鬚。所以按樣都一條灣呢？對，就像我們挖的話，你要從旁邊先挖出來，對，然後這樣子比較好，才不會去傷到它的那個本身的它的地方。繼續來挖寶。今日應該嘅南疆要做得本出鳳南疆，種嘅方式係本嘅野生，以後溫熱，行家要耐旱，生命力當強，難度上嘅姜菌比起一般嘅姜還較窄。冇看天后日日姜嘛，按佢使用嘅，你還是要用愛生嫩嘅啲醬做的咯。
农民真的好辛苦哦，我办法做农生。哇，按钮就怪出来。对，这个就是真的没有这么容易耶。对对对，这是它的生长很大，而且这个很重。真的吗？对对，你可以拿来看。哎呦，对对对，真给你当中，而且那个米头含呢，哎呀，它已经批到的耶，好香哦。它其实挖起来有点辛辣感。等下给按钮的老给弄下来嘞。像的话，我们挖出来啦，像是上面的话其实没有用的，所以要把它剪掉，然后把它的土剥掉，因为土尽量不要带回去，对，要不然其实会很浪费。哦，对啊，是红蓝姜，可爱哟。对，哦，你看上段用很绵绵的。对。你可以闻看真的好香哦，而且它比一种的清香哎，它跟一般的姜的香味其实不太一样。一般的姜嘛不有，对对，比较辛辣味。对，一般的其实他们会有辛辣味啊，像他们一般料理的话，因为一般的姜主要是去腥，然后还有提味。对对对对对，所以它的味道有点，这有点花草香气，对，有一点花草香，真的挺好。像按牛呀，种几几位啊？种植的话，像假如说我们使用的姜啊，一般来讲的话，1、2年就可以了。是。对，可是假如说你是在药膳方面的话，药膳料理的话，至少要3年以上。对，像这种的话，至少都有2、3年以上了。然后呢，他们像一般种植一般的姜啊，一般人都会施肥跟施撒农药。所以说，因为一般的姜会有虫害。对，所以说他们有些人说啊，为什么种植最多不会超过2年？因为你超过2年的话，姜黄跟一般的姜2年以上都会纤维化，所以就会浪费掉了。这样不会吗？对，它不会哦，它不会有所谓的纤维化的问题。所以而且我们也不会施撒农药啊，或是施肥的。对对，因为它其实没有虫害。差唔多冇片重開嘅鳳南姜，冇需要太多人工來照顧，就做喺老草向下生，咩唔是手工，甜甜奶肉嘅滋養，營養老香味，行下係越久越香。因為要병入當道嘅時間，老體力成本，喺台灣較少人種。過好嘅過後，沙甸老中南姜為15年嘅挺好爸爸狀態哥，進一步認識也東南亞聽說愛有嘅食材。哇，我睇過家嘅貴進來嘅4槍嚟，原來係省落安用哦。對啊，而且縫哈。係啊，我唔可以來縫縫，唔過日嘅面頭真係濃貼片。對啊，有些香茅味係冇？有些香茅味，但有一些講嘅咯咖喱嘅面頭。佢本身係一種薑，但是佢唔會辣。又唔會辣這樣子。用下機器挺有黏，因為它這是很硬，是不是？所以一當硬，像薯條一樣硬冰冰嘅。哎呦，真的耶！麻團妞啊，真嘅當硬誒。當硬哈，來機器開落去哈。好。來，一個油啊哈。這冰喺度啊，這冰喺度嘅。你那做這個好了，來放上去，看到吧？哇，好香哦！呀，應該拿出來就批到很香。我看一下。好 ，OK， 來，先試一下了，批到。都香哎。香哈。真的。米頭批的，我剛同一般薑完全冇。完全冇薑藥，有一些發臭的香味，還有一些香茅。真有時候像是吃南洋料理。對，地肚凍加批到牛米頭，唔好查。唔夠清楚又係點樣按照按樣嘅法？等下你要來滷水糕。對，好，也來滷水糕好嘛？好啊。南姜有豐富嘅維生素 B 和礦物質，嘅溫和嘅性質，係顧氣顧胃養生嘅好東西。行家連南洋和歐洲料理地都當家用到嘅香料，除了滷膏子，冇想到你係沙茶醬和五香粉嘅原料之一咯。這米頭冇香啊，哈！我已經聞到香味了。出錯咧，哈！一般咧醪來講，咱滷好差不多要誒幾分鐘就得熟咧。擺嚟咧，擺嚟講，擺嚟還夾。有沒做熟？還做熟。來試，來試。試看啦，試看米頭好料。有啲講嘅嘅香味，哈，好感觸嘅味潤。真嘅，好神奇啊！好香。哇！一整件每一擺嚟片都行較甜嘅，最主要嘅係細地擺嚟吃到凍到種蜂蜜誒。3種米頭地擺。對，凍到種嘅米頭都地度行價，最主要嘅就是也跟南姜它的那種很南洋的風味，這樣子。我講種醪嘅啊，還有山楂油嘛哈，加色嘅油嘛，多時啊伊
卤味嘛哈，你加个生米，我唔惊它，看么虽然涩涩，个味较无脏味，啊对于身体又较好，营养很好，像狗一营养当好呢，你如果维他命 B 全没有呢，真嘅有啊，系啊。南姜粉帶來嘅辣香味，除了醋色嘅呢個增加口感，還卡做得滷肉醋體香味，味是比一般會強人嘅生姜嘛，還卡溫和，從別人上嘅還卡做得老人里嘅飲食來用哦。還加南姜神奇嘅素菜，唔單止按用聽聽，沙丁來品看那南姜茶嘅風味很用嘅。哎呦！這些有強臭嘅味道誒，有一些像係嗰種無加糖嘅嗰種鹹臭茶，又唔會辣，嚇，嗰啲有啲苦感嘅感覺。有一些會轉感，苦感咩？然後只有成家嘅，食到有些辣辣嘅味，冇香樣誒。冇香，只有成熱咧嘅南姜嘅嘛，很多烈嘅南姜。有人食咧嘛，很多都藥用嘅南姜。冇香樣哦。冇香，按你比較看得來，也都有看得來。你係咩南姜？這怎麼長得按照你講嘅老家？沒啊。哦，這一定很棒。然後呀，個最精華嘅壽司，對不對？就都要給下工地都一樣嘅。小 case。有練到哦。做得啦，用拉泡沫。我發現都哪個練到？哦，做得。做得。標準。按你比較看得來，也都有看得來。你係咩南姜？有咩南姜？這怎麼長得按照你講嘅老家？沒啊，但是你可以看那個西安腸。按甲按粗。對，啊個有米頭魚嘛哈，來。我睇看。烤的那皮看一點。好。伊媽米頭。那個較辣的米頭哦。對，那個有點神秘味嘅感覺。有些神秘味。哎，哈，啊冇紅椒。哦，你係咩南姜哦？哎，也都那紅球薑哈，也醫學學名啦。但是呢，一般呢沙皮有講法，都英國也都大南姜。哦，大南姜。但是大南姜生意人講的啦。但是人都南姜啦。哇，2種南姜竟然檢查到，這個是我早晨帶咗來啦。這也南姜。一個食就檢查凍到誒。凍到誒。米頭沒查凍到。冇香誒。兩個這個有一些神秘味，這個呢就是有一些發臭香味，這比較清香這樣子。對，冇紅香對哈。哦，好神奇哦！有神秘富感香味嘅鳳球薑，日本人喊做台灣神秘，用來保健頭皮嘅內痛，因為辛苦，但用做藥用，故所有人做藥用南姜。老早成用嘅鳳南姜比起來，至少要種4年以上才做得改。帶點鳳南姜來你潛藏泰國菜地嘅好朋友，好做料理了。你好，民族歡迎哦。你看，從泰國講啊，帶一個南姜啊來潛做料理，你懂不會做？哦，按你講啊。做得啦，很做得。來新田泰國苗栗客家人，天天阿妹兒堂木水之下，自細就當心做料理。你離開南部師傅茶嘅條路過後，決定要開創自家嘅事業，一片經營傳統，一片練好手藝。對料理非常嘅堅持用心，當甘自然老創新哦。好，泰國了下來做料理咧，第一次菜你要講來做乜嘅咧？第一出菜來做泰式檸檬蝦嘛。泰國式的檸檬蝦公，我是已經看到了，有熊貓啊、檸檬啊，也都是必備的食材，對不對？對啊。好，那我們先來看你用來準備，好不好？熊貓的部分咧。看嘛，這樣有米頭啊？米頭是讓我出來，安尼好切啊，纖維唔會硬硬。哦，你要攞切水啊呢？嘿。咁樣嘅咧，你嘅南姜咧，我要從下家下已經先攞從泰國先按做分咧，估算大家嘅沒有落去啊呢？黑咗。可是這樣量夠嗎？一點點就好了。安尼就拉了。用就拉誒。強度嘅話要搶走嘅。會搶米啊？下講嘅米頭啊。好，生下來就揾兩道味了。不是會先要給火鍋、天然鍋，還有等下再進入剛才你說的很重要的炒鍋的部分，對不對？炒。
香哦！看下下工全部 Q 起来，用做得嘛？安尼做得咧，做得嘞哈。好，唔的时间拄拄好。而家要講嘅南姜嘅泡我先拿了過油，對不對？錯，留夾啲南姜嘅香味擠出，哎呦，釋放在油裏面。哇！一泡嗰個後邊都行開姜誒。油温做唔得香過啊，香過佢會出火啦。係。一香茅就做下去嘅。冰冰啊！一檸檬葉。檸檬葉，嗰個呀。你有冇解？一鵝肉嘅高湯。哦，牛肉嘅皮糖哦。一杯。哇！新做人客家人過年從年菜就一定愛皮糖啊，咁冇好食啦。正經拌嘅從年菜，人家拌蒜乾啊呢。係，哦辣椒嘅。哦，有米頭全部散出來過後，正經跟當中都南洋國家去嘅用嘅。有皮到啊。係，正經非常嘅香。哦，基本嘅調味。一些鹽巴，估說你要下一部分先做壽司呢。面下個唔係全熟啊。對，哦，剛才可以過熱一下。哦，這一定很棒。然後呀，個最精華嘅全部嘅壽司都係就都要嘅下工地都一樣嘅。錯。起鍋之前淋上檸檬水醋香，增加菜嘅清爽香味。姜嘅滋養，單單係有用心，愛混合油，撈煮過後將做得吸收。故說放入到菜度，就係食補滋養最好嘅方式。完成嘅食香味都有嘅泰國式檸檬下鍋，唔知來泰國係咪會讓你乜嘅驚喜呢？好，泰哥，聽你吃真要講嚟做嘛澎湃，因為有牛肉多啲啊。我今日愛用南姜麻油來煸牛肉。哇，桃園也特別幸福嘅牛肉當有名哦。錯啊，對專業嘅歡迎家來講，清好啊，清補啊。對老的麻油向煸啊，對不對？南姜要溫和咪，比老姜較溫順。好啦，而家先嚟燉牛肉好冇？好啊。做嘛都有嘅好味節咧？佢還有油脂啊，一皮較盤咩？哦。一皮盤較耐煸啊，它唔會食落澀澀啦。哦。係啊，你看呢腳皮嘅油，就當盤。有油脂，鵝油啊，比一般嘅油較好啦，膽固醇也就咩較少啊。真勁哦！後尾我哋都有南姜嗬。清啱哦。小 case。有練到哦。做得啦，用拉泡冇？我發現都哪個演的？哦，做得。做得。標準。一嚴重哦，好你。因為然後用老姜，安尼半隻牛肉差唔多就5-6底就有來啦。調下嘛，撈切地嘅南姜同葱嘅放入麻油煸香，本佢嘅香味全部煸出來，再放入牛肉料料下調味，再加入切蓮插來添香。青米再用米酒同豆油啲鑊順淋過，啲泰國嘅指點下，一出色香味都有，結合嘅客家風味嘅南姜炒牛肉，就做得小碌碌掉上足了。哇！今日呢，食到要做蛋糕嘅澎湃啊，結合嘅菜體嘅食材，好在從泰國呢，按用心嘅來中國經過呀嘅來泰國嘅烤酥變成呀料理，我哋下就冇好奇，我們先來試下嘅泰國式嘅檸檬下工，好，用下嚟食咯。哇！比較起來，我食過嘅泰國式下工啊，加種米頭呢，含較鮮明啊，中間咪含較多種層次，而且呢，加落落去嘅南姜泡啊，嗬，而且辣辣嘅米，掉夾嘅那種米香啊。對啊。因為其他嗰種辣又沒用椒麻辣油嘛，嗬。基本慢慢都米可能那一些感覺就辣，又冇辣感覺，所以嘅牛嘛較鮮甜。真的。較鮮甜。古說你知道我講嘅南姜出在拿去魯各種嘅海鮮啊、肉類啊呢？對，很冇差。沙律嚟食下嘅嘅南姜炒下嘅牛肉嘅部分。一般牛肉就這麼切盤式對嘛？用炒嘅當少。葱炒嘅當少嗬。是可能唔樣。好。哇！
真嘅设计出来嗰種南姜嘅香味誒。一般你姜買法其實有爛味甜甜，可是南姜的部分呢，它讓它變成你知道一道菜，它變成是很有風味，唔單槍嘅除了麻油以外呢，它還有嗰種像是辛香料的嗰種香味都咧特別嘅，而且呢，因為牛肉呢，佢本身嘅肉質它有軟性。故所以牛肉嘅皮嘅較盤，故所以散出來嘅油脂，攞低一個南姜嘅味道呢，其實達到當都好啊呢。安尼料理方式也冇加向複雜嘅調味粉，簡單就調油一些嘅米酒，重點咧就係個南姜嗰個味道了煸出來。錯。煸出來嘅加啲麻油同一個姜嘅嘛哈，姜嘅煸出來嘅油嘅結合嘛。啊，cái肉當佢炒下，然後吸起油，cái味道都進入啲喎。就會做到肉啲多啲。做嘢嚟㗎嚇，碗嘅碗嘅。又唔可以調腐爛，唔可以調腐爛。南姜食材係本咪咪加分嘅好東西哦，老海參搭配行卡係好食。啲清唔同度加入幾多嘢，就做得加添唔同嘅甘甜。啲又皮又嫩嘅魚肉一落嘴嘅時節，再度全部都係南姜特有嘅濃濃香味哦。從泰國，你那時候一開始來咩？係不家吃菜一食啦都就挑到嘅係嘛？對啊，是就挑到嘅。真勁啊！禮拜日、暑攤嘅，成日做泰咧，出來食飯，只還有還是不可以食啦。泰國像你剛才有講到。其實咧，它都討厭菜地呢，推廣一種方式，就是將你兩啥的組合，你係這樣食材的源頭，加佢係料理嘅傳糖，喺講兩啥就結合起來，行個消費者行咪來消費時間，佢就做得真正食到安心嘅東西。有等你去傳糖地度，佢食到講好食，唔過佢會講講，它的食材到底好不好？對，迄講你有按樣嘅搭配啊，甚至於講你下也講生產履歷啊，也都會發，就做一本消費者來到兩個時間，你講吹到那道邊嘅來啊，對不對？對，因為很多都溯源餐廳啦，很多都食當季，食在地，就是講，人家的傳統店面開，就用當地嘅嘛，跟所有食材嚟做料理嘛，然後嚟看到什麼紅藥，所以也是給它新鮮度。對，看得到人哋來源得到，然後嚟食同安心，完全感覺唔一樣嘅。新鮮度100，真嘅。嗰時來到一道嘢啊，前日來泰國食東西嘅時間，真嘅都食得到樣菜地嘅食材變出來，菜地人按樣做出來料理，佢就會最讚到嘅完美嘅搭配啊！來泰國係菜地人客為主嘅傳統，無必了一上來講講下，同樣嘅菜炒嘅又炒，連都係用自家嘅想法融入菜地人嘅食材，變化出特有嘅片菜飯香味。唔但將家庭嘅地方生活嘅連結，兩個泰國嘅感情，行卡食過好美食，家庭樂意，交融出無平凡嘅奮鬥故事，留生命經驗。接下來，聽聽我嚟拜訪菜地當熱情嘅青年農民林占一 Link。Hello，Link。嗨，早啊！按照。早。哇，你用來按照來，還有來請嗎？該？我們要來看一個早上才採得到的作物。真的？對。它一定要那麼早嗎？對，沒有那麼早的話，它沒有辦法採。真嘅哦。真的。好啊，冇等下來你看啊。林占一太好時節，讀蔬菜設計老農場經營嘅相關課呢，後來因為阿妹不平嘅，長期喺外國做事嘅 Link。三尾本自家嘅空間出了問題，年單規劃好嘅人生有為大變化，決定轉向當中照顧不卡人，未照顧自家，開創自家嘅有機天地。來，明珠，我帶你來看看我們這個特殊的作物，叫節瓜花。哇，呀，就係一個節瓜花哦。對。可是我剛才走進來的時候，真的驚呆了，這些都是節瓜的葉子跟梗嗎？是啊，沒錯。天哪，給我想到按title根本就是盆景吧？是這個嗎？對，就是這個。長得好像飛碟，呀，天
强电影像的吧，T8关豆哎。我们吃节瓜花就主要就是吃它的花粉，是它花粉。对，那 Simon 你一定会边讲，对不对？对，会漂亮美丽。会漂亮。我刚才走进来的时候，真的惊呆了，这些都是节瓜的叶子跟梗吗？是啊，没错。天哪，你跟我想到按 title 根本就是盆景吧？不是啊，就是这个是专业的照顾，它就种在温室里面，所以它会那么大。真的、哦？对，因为其实它本身是一个很怕风的一个作物。如果说你今天种在外面，或者是种在比较矮的温室的时候，它其实会容易倒伏，它不容易长大。那因为我们现在种的是架高的温室，然后而且挑高的，对，挑高的温室，然后再加上我们这边其实是用环控的方式让它降温。那我们通常都控制在26到35度，维持小微风让它长，所以它可以长得很健康。我们蹲下来看好不好？我刚才看它这是个梗啊哈，跟老水管通用哎，建口有的时间这真的可以当成水管来用哎。对啊。可是小蜗牛节瓜，因为白蕊公会发。最常吃到就当然节瓜本身嘛。对，那你们又当然了奇妙发，这花也可以拿来吃啊。是啊，其实，在法国料理或意式料理，他们还蛮常见的，可是台湾其实蛮少的。那它花又分两种，因为节瓜其实是雌雄同株，但是是不同的性状，它有分公花跟母花。那一般来讲，我们吃公花其实是吃它的花粉，是。那花粉带有很多的维生素 B 群，就是 B12，所以吃了会让你比较有精神。那母花呢？母花主要是吃花蜜，像蜜蜂，我们其实外面有养一种蜂箱，那蜜蜂就会进来采花粉跟花蜜，然后就会结成节瓜。对。那像这些有一些含苞待放的，这要剪吗？还是要一天等都打开来才剪这样子？就是其实它有点像是蕾丝的那种 feel，就是蕾丝的那种感觉。所以基本上你看它这个地方是很柔嫩的，好细致哦。对，很细致，非常非常的细，而且绒毛还有绒毛。对。那这个东西也是为什么我们都采这个花，其实外面比较难去处理。是。第一个，它只要碰到下雨，它就会萎凋。然后第二个就是它其实非常柔嫩。那我们采这个花通常都是在清晨，大概4点到6点这段时间。我管你怎么用啊，用按周了都亮。对。你如果没有那么早来的话，它其实非常的更容易受伤。真的。你大概到10点来采的时候，它就萎凋了，然后你只要采到盒子里面去，稍微一磨，它就破掉了。对。节瓜的后面有人做哈南瓜，年代产地墨西哥，经过19世纪意大利农民改良过后，将变做日常常菜。其中开花期长1年的节瓜花珍贵，又难保存，摘下来留运输要整期时间，估数无便宜。头摆单单意思外国进口，罕得地做下看到了宝贝，就地了食材的珍贵的。其实很多人采节瓜花，它其实是用拔的，那我们是用剪刀剪的。一个是因为我们剪刀剪它的伤口会比较小，那比较不容易2次感染，就是它可能在生病或怎么样交叉感染。那但是相对的，我们剪刀其实是要消毒的，就是每剪完1朵就要消毒。所以我们真的假的？对。可是剪它一缕发就会少吐100。你有没有一株？就是有时候一株会有2、3株。我们如果剪一株的话，基本上会再消毒1次，比较让它比较不容易生病。那像我们如果在剪的时候啊，基本上我们尽量不要碰到花。好，因为我们花。那没有碰到花要怎么剪？就是采这个花梗，就是采这个花梗。就是芽很广的手采。对，基本上我们是会留大概2到3公分，大概差不多3节数字啊。对。2、3，哇！而且见到海叶时间空用懂都水分呢。对，好漂亮哦。要看这个节瓜母花吗？这是母花吗？对，我看一下。对。哇！天哪，T8看到哎，含连灯发的节瓜，T8看到，而且还有真有懂米线的插片，借我看一下。也个公的花，底度黑花瓣，也个母的花，底度黑这个花蜜的部分，而且呢，底度都会捏公哎，捏公也知道什么是好的这样子。对。节瓜花无分公妈，都做得纯粹。
含加其中有4节瓜嘅麻嘅花，价是要比公嘅花还较贵，因为要用有机温室来做，本钱较粗。Link 用中国经济作物嘅方式，做出市场嘅分配。含卡啲当到市场，老米麒麟升级主厨之间建立嘅好名声。啲 Link 嘅有机温室地图，就像一场农场实验室，慢慢嘅都本人吃到氧气哟。Link 现在这个叶子看起来不一样，这不一样的瓜吗？某 Q 瓜哦。对，不一样的瓜，它是飞碟瓜。飞碟瓜？对，是这个吗？对，就是这个。长得好像飞碟。对呀、真劲动像 UFO 哎！哇！天哪！你还听电影像的吧？天白看到哎！对啊。有很多飞碟瓜，你讲一下本身台湾就有哦。台湾之前就有人种，可是它种的数量也不多，因为它的结果率不高。哦。然后因为它的味道不特殊，味道有点像是不甜的哈密瓜。哦。对对对。可Link，我觉得你好厉害哦！看到你温室地图种到暗豆用，其实我也去过很多个温室。当时有看到像你那样种到暗豆用的，可是风险很大吧？我们这个也不算是风险，因为我们在创造一个微气候、微环境。哦。对对。那我们在这个地方，我们相对的种的东西是种类越多越好，因为有机的，其实你单种大范围同样的时候，老天爷就会派东西来吃它，所以你单样都是我太单纯化的话，其实风险就会很大。可是因为我们种了很多样，就是分散风险。哦。对，然后试着看看是不是在这么大但统一管理的状况之下，不同的作物会就是有些给虫吃没关系，那有些就等于是我们其实把环境变异，把它变成一个小型的生态圈在这里面。对。你为什么会想要来这里要到毕业做农呢？哦，因为那时候我在国外工作，然后那时候身体状况也没有很好，然后一方面母亲身体状况也没有很好，两个都没有很好的时候，就想说回来台湾从事农业。那我们这边刚好是水源地，然后我就想说从事有机农业，一方面自己身体健康，一方面也可以让这个环境比较健康。对。因为身体实出问题。本Link对饮食老生活顺畅嘅康健环境很较重视。6年来，为了做到有机种法，在穷养想法嘅朋友听说之下，规路嘅啲细细有机田发展到当发嘅温室生态圈，并入大量嘅本钱和精力，经营有机环境嘅佢，虽然接本先拜小技安，不过行系太胆想、太胆做。就是希望做得创造经济发展，有保护到环境的可能性。好，三下咯，我抢到Link的妈妈来教我做料理哈。刚才早上的时候，像Link带我去找你来发，你系节瓜的花，对不对？对。佢讲你当不用两个来做料理，系么？嘿，刚刚做节瓜香肉。哦，两个发度做得不用落去啊。嘿，里面的花粉很多，我们吃节瓜花就主要就是吃它的花粉，吃它花粉。对，那新闻你一定会边讲，对不对？对，会漂亮美丽，会漂亮美丽。那今天我都可以好好跟你学这些菜。嘿，我们先把这个竹笋呢，就把它先加进去，稍微切切，对，稍微切切。其实这个料理就是可以随着自己喜欢都可以加，嘿。对，然后像有些人会用荸荠啊，对，用菇哈，我们就把它切成丁，切掉。要磨，这可以要，不要浪费，因为我觉得很多东西其实我们要的是全食物的营养是最好的。全食物全食物营养的话，其实它们都有相辅相成的作用。像水果啊，它的皮啊，有些像苹果什么那些，它们的皮。其实比果肉还营养，可是我们很多人就是因为都把它削掉不吃。哦，好像是真的。对，再加一些黑胡椒下去。好，调油，还有RAM一点。其实这个干燥花也可以加一些下去，会增加它花香的味道。好，因为新鲜的花，它的花香味道比较没有那么浓。是，然后我就跟它拌一拌。咔咔啊，等一下就了点点嘛，对不对？对比嗨。但是其实我最好奇的是待会。等到太极弄后些时间，都带到牛不用到发度好起嘞，因为它很脆弱，一下就把你擦烂。对，它很脆弱，所以就是要轻轻的把它撑开来。可是太极做嘛该不会用马爱法，一定要用滚会法的刀啊。马爱法哈，它要传宗接代，它要长成一个瓜。
那还有一点，它的花会比较短，公花的话，它的花比较长，那你就可以塞比较多的肉，那吃起来才会有口感。那种要会冲年的油毛的啊嘿，整个就唔会油啊。整个是不会油的，而且它是越新鲜才会有这个。除了香肉，冇想到早早嘅花，还可做得拿来煮花茶、炖鸡汤。不过，就算青菜都拿得到齐齐嘅食材，比起精致上瘾嘅料理功法，年代係有技術嘅 Link 家妹，還可從事食材嘅完整利用。為了把農場度嘅食材都做得輕量用到，還可實忙開發康健好食嘅料理。希望老還可多人分享農家今天食飯嘅心意。太姐，夏天下來呀，也給很多飛碟瓜，對不對？我第一次看到哎，很新奇哦。對呀，可是剛剛你又有老要編製料理呢，你要做什麼？我們今天做飛碟瓜盅。飛碟瓜盅，古時候老給當做係碗係嘛？哦，咁要用來處理，因為剛剛哎，不會，不會嗎？它就是一個南瓜類的一個瓜，所以它不會很硬。那我們就從這個上面先來開開一個口，開一張碗出來，好挖嗎？好挖。其實它就是跟那個黃埔芎肉案鬆軟的這樣。其實佢冇嘛貼片味道，佢冇味道，它不會搶人任何食物的味道，所以它很好料理。只要你加味道重一點的食物，它就可以搭配它的味道。這個甜的程度啊，真言病啊，所有這個結果很較甜同多哎，它已經甜到可以有點像可以做果醬那種感覺。對，果醬，對啊。真的。對，應該現在很軟。對，而且外面那樣焗烤出來，好漂亮哦。有一個清甜的味道。我喜歡呢。這種瓜可以整顆吃的，包括皮呀，它也都可以吃。也要用到，對呀，真的哦，這個係全食物完全冇浪費耶。不過太子，唐公林可不但唔係做甜呢，佢賺了過後，結果可以也給農場還家做到安泰健。一開始你就反對嗎？剛開始是有一點反對啦，然後我有問他，我說你自己想清楚，務農很辛苦啊，你如果可以的話，你回來就小小的就好了，小小的，可是結果越做越大哦，自己都被嚇到了。其實佢打美當到豬頭笨粥，可是也學到很多東西。對，也學到了很多東西。其實真正的做了之後才知道，農人真的是很辛苦，真的是看天吃飯的一個行業。Link 轉向工種嘅決定，陪媽媽退休過後嘅生活意外嘅充實。雖然工種當開，不過 Link 媽媽講做得直接行業之年，命到土地，心肝度嘅份安穩實貼，養過一切。無限嘅歸下租，青米、老葉、cheese 老腐椒粉嘅肥貼瓜，並入配上度配30分鐘，就做得準備出菜了。哇！今日呢，聽到 Link 來認識來第一擺看到一個節瓜花，韓國的好得有媽媽帶來好來好做一個料理哈。今天看到這些菜色，除了這個是原味，對不對？其他呢，就會講係第一擺看到哦。既然是這樣的話，我們是不是先來試一下個原味的烤節瓜嗎？好。哦，用配的哈。用配。其實有時候去居酒屋啊，就當季的話，超愛吃烤節瓜。煨一些羊扒就好哎。還不錯。當點水分當多。對。這個甜的程度啊，真言病啊，所有這個結果很較甜當多哎。它已經甜到可以有點像可以做果醬那種感覺。對，果醬，對啊。真的。是黏蜜醬底下呢，非常棒。
光是原味就那么甜美，可是重点美，今天我们其实主角是节瓜筏，节瓜花香肉。哦，哎，虽然跟我一样，它整体有一些油水，可是其实还蛮定型的，蛮漂亮的。一吃它落去过后啊，那个节瓜筏底肚跟筏粉的米头非常的鲜明。另外一方面，因为妈妈底肚还有不用那个已经洗澡配澡的那个节瓜筏，就说米粥又很看脸这样子，所以大家可以想象这个味道就像是一般黑狗牛色狗给筏粉的筏，就是那个味道。没错。而且很有口感，底肚有香菇 QQ 的，热色的豆嘅有做笋豆呀，底肚安的，我觉得很棒哎。而且啊，有提供一个全食物的概念，那么有各种的营养在这里。你刚刚讲到，其实意大利料理、法式料理，他们家都用炸的嘛，对不对？对。其实我觉得我们这个融合一点，像有客家人很爱吃香肉。对，然后给弄到给有冇妈妈给弄到副寡底肚，客家人这样，其实这也有点点客家人的做法，我觉得我蛮喜欢的。三位好友呢，我们特别准备了关于儿童中富士山，对不对？但是它也很像飞碟，就是飞碟瓜。妈妈其实非常有创意哦，老弟也有做焗烤香肉的方式。哇，亚给吼，这个是连这亚给飞碟瓜的皮都可以吃吗？是，应该。懂人呢。对，应该现在很软。对，而且外面这样焗烤出来，好漂亮哦！有一个鲜甜的味道。我喜欢呢。然后它不会太腻，就是跟那个。加马铃薯好赞哦。因为它其实马铃薯揉在那个飞碟瓜，它的那种口感，它其实是很搭的。是因为它的甜分没有跟节瓜一样那么甜，但是它水分比节瓜多。水分超多。对。这一浓都是。对。所以它的口感来讲，它就会比节瓜的口感来得好，有点是在吃水果的感觉。真的，比上个都碎耶，好多汁哦！而且因为底肚给我们有包了马铃薯、牛啊，含加也给重调到去。那本身洋葱的香气，还有上面这一层焗烤的那一种香气，用它都比上会独厚这样子，对，超好吃的。冇想到妈妈嘅面试嘅肥贴瓜，做得带本爱安太嘅惊喜。今晡日，無論係充滿創意嘅肥貼瓜盅，也係 Link 媽媽狂獻嘅節瓜花香肉，透過 Link 對農作嘅愛護，老媽媽嘅強數，本案你可唔可以珍惜老善用食材，發揮佢到最大嘅價值？其實大家都做下，現在媽媽剛才做出的時間，她有說到。真的沒有想到說你回來竟然一做這麼大，而且現在媽媽家人全部都一起回來做，就媽媽都要皮蛋 Link 啊，你又不看，你就要做工廠，有沒有什麼感受？感受很累累爆，好真實哦，真的是累爆了。可是一個喜悅就是全家人一起在一起工作，然後一起討論很多的事情啊，我覺得這個是我最高興的，因為之前他們都一直在外面，在國外，所以就每天在家裡面對的就是很冷清。然後他現在回來，整個家就覺得很熱鬧，很熱鬧也很忙碌。對，很熱鬧也很忙碌。然後我也是覺得說，他要回來，其實我很感動，然後可是又怕誤了他自己的前程，所以我有跟他說，你考慮清楚，務農是很辛苦的，然後你回來陪我，當然是很高興。可他就一直認為說要為了我身體的健康，他覺得他要做這個有機的這種農業方面，朝這方面去，然後讓我吃得更健康。而且都兩下來啊，其實呢，我覺得 Link 他很特別，賺了新年郎的時間，現在已經是我們算是新南向的這個青年農民大使。然後你會發現到很多農民朋友呢，可能周圍懂叫他不一定有這樣子的力道可以去說服別人家，我用了周田啊呢。像 Link 你都會落身了之後，這4年多來，你覺得你自己的感受是什麼？韓剛呢？你希望未來的願景，台灣農業會像什麼樣子呢？我其實以前也是一開始跟那個一般農民一樣，就種出來再打算。可是後來回來台灣經營了就是1-2年之後，發現其實農民不應該要改成那種農企業化，其實就是應該是要找農產品的
需求，而不是抓住市场的尾巴，创造新的一个市场，这样子才不会造成常常有些作物一窝蜂的耕种，或者甚至就是生产过剩，然后就找不到地方销售。对，毕竟就像我刚回来回台湾耕种农业，其实那个时候根本不知道。就是不了解台湾的市场到底在哪里，而且又那么多专业的前辈，那时候我就想说，我要怎么能够在这里面生存下来？没有想要赚大钱，但是至少我要能够自己养活自己。对，所以我就只好去找一些特殊的市场，种一些特殊的东西。是，讲到养部分有关熊的，刚刚你还有带来去养个生态池是吗？对啊，还有养虾，所以你看妈妈，你谈常会做农场，已经按胎耶，你还有休耶，所以你是要打造一个农业的世界在这里，是不是？对，就是一个小型社区的农业，就是有畜产、养殖，然后还有种植，对，然后一个小型的社区型供应农产品，让碳排放量减少，可能可以用对转的距离送到附近的社区，这样子的概念。对。其实讲到恁可能做真言动披风，可能有懂你会说讲恁可觉得讲淡啊，这样洒进去做，但是呢，我看到的是真的是一个台湾型的启蒙这样子，因为呢，人家讲农业沙比低度人口老化，迄讲后生年无赚了做家业型嘅上班的话，可能一次就会停到几十米数。不过可能 Link 现在遇到困难，这绝对是好事，因为发现问题的所在。所以呢，虽然有一些辛苦，妈妈也很累，但是我觉得呢，英格尔州的一呼百应，可以有更多的人一起来响应。是啊，没错，让这个环境就是比较更好。不管是生产者也好，消费者也好，都州得对那种农业有全新的一个正确的观念，这样子。是。Link 转向最背面嘅目的，就是希望做得用有機農業潛進家鄉嘅純青老薑。不過按出嘅本錢嘅有機農業，愛長時間嘅落實落付出，唔係大亂健忘，接着會打幫有心改變嘅小農。行家喺困境當中，同樣保有嚴謹老熱情嘅 Link， 就係希望做得團結小農，本有機農業嘅未來延續下去。感謝 Link 老媽媽本力量轉臨場，有老頭白冇同樣嘅感通。當到秘密嘅料理，其實冇配嘅技巧，佢就係要呈現出最簡單嘅美食。太海也特別嘅熬人，用奇奇嘅食材，浸出地道嘅滋養，料理出記憶地道嘅秘密。我想啊，呢個成法不一定要求價，其實你做得有計劃、有想法嘅願意愛嘅人，準備嘅konkret嘅飲食，按樣啲秘密當中潛到幸福，你想係一種有品質嘅成飯以上哦。我記得料理就係一種情感嘅延續。下週好美食，我哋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日春雨水講人間，江浙調重現，春風過去長命道，後面愛靠谷雨天，烈下小馬唔下線，夢中淚雨風思念。西瓜青甜，望你望太初不念，苦渐渐。日秋处暑甜归年，年年人团圆。日冬收线18年，四季轮回又一年。